北部地区的这个通勤月票实施了后，桃园机场的捷运量有增加，一天会超过10万人次。也毋过，这15分才开一班车，有真侪人是感觉真无合理，所以议员就要求捷运公司要提出改善的方案，建议讲伫人丁较侪的时阵来增加班次。 通勤时间月台顶拢招人，今年7月开始，1200块加人双百桃园的通勤月票实施了后，那带动桃园机场捷运旅客运量，搁定定突破10万人，嘛互桃园机场捷运会当提早趁钱。毋过，让15分钟才一班车，也有人感觉等伤久。反正现在班距就是大概1分钟到2分钟。 随时都有车的状况。10分钟对我来说，班距时间很长，然后你可能一班没赶到，你下一班就得等一个比较长的时间。台北的捷运文湖线2分钟一班，新北的这个环状捷运啊，台中的捷运啊，高雄的捷运，顶多就是平均时间4到5分钟一班，偏偏桃捷是人家的3倍以上的时间。 议员表示，机场捷运做大众运输虽然有机场通运的效果，不过原来有未少民众是摕来做通勤上班使用，往来桃园到台北还是新北，所以建议桃园大众捷运公司伫目前列车也无够的情况下，会当增加上下班尖峰时段重点站，会当较侪抓咧，较莫人遐久。 自今年4月起，已陆续加开6班次的加班车，以提供旅客便利的乘车服务。后续我们会观察旅客需求，持续优化，长期计划向中央争取购置列车，以缩短营运班距。桃捷公司表示，机场捷运即马直达车11列，普通车20列，拢总31列车。列车的数量无够，即马是采取早起尖峰加班车来营运。嘛计划要购买4列直达11列普通列车，预算是87亿，目标2026年投入营运。记者综合报道。